我潜入了一个芭比代购群，群主发了2张出货照片，其中1张长度1.5米，重35公斤，14周，全新。那芭比的五官竟和我丢了7年的女儿长得一模一样。更让我崩溃的是，有人比我先一步下了单，悬疑文千万，Y 一占一半。小 Y 温馨提示：调低屏幕亮度，小说分解芭比正文要来喽！看到那张照片时，我的大脑登时一片空白，电流声在我耳边炸开。这时我敲键盘的手慢了1秒，而就是那1秒，群里比我更早下了单。那人微信名叫上善若水，第2个芭比不错，我要了，包一手嘛。卖家立马回复：包的，老板眼光真好，这只芭比全新未开封，上善若水，好，嘻嘻。我赶紧去截图2个芭比的照片，可群里的照片已启动自动销毁，照片里那张和女儿一模一样的脸，随着程序设置烟消云散。操！我的拳头狠狠砸到键盘上，想细致查看照片，也就是初步验货，除非我成为芭比买家。可这种群按规矩都是先到先得，而我晚了一步，这种群都是临时的，微信号也是虚拟的，图片发出后设置的阅后即焚。为了安全，一旦交易锁定，群立刻就会被群主解散，就这样毫无痕迹地消失在大数据里。想再找到他们，简直难如登天。想到这，我全身的血液都开始往头上冲。等一下，这2个芭比我也要，上善若水。这从哪冒出来的？你懂不懂规矩？去你妈的规矩！我把烟屁股狠狠按进可乐瓶，2个芭比我都要了，每个芭比按定价我多加1个。我叫肖飞，是一个私家侦探，也是一个专业芭比买手。私家侦探这行，大部分都专门调查婚外情，追踪孽缘里的红男绿女，跟踪、拍照、交钱，这些单子来钱比较简单，可竞争太激烈。我不一样，我专门帮人找孩子，很多孩子被拐后，家长报警依然找不到人，走投无路的会来找我。这里面门道很深，男孩和有生育能力的妇女属于硬通货，流通速度快，基本都会被卖到偏远地区传宗接代。而小女孩，尤其是漂亮的小女孩，俗称芭比，则会有流入特殊分销渠道，其中一个渠道就是这种临时组建的灰色微信或者 QQ 群，像汽车站、火车站、飞机场这种人员密集流动的地方，他们的公厕等一些隐秘角落，经常可以找到一些不知名2维码，扫一下就可以进群。但这种群需要碰点运气，你找了100个，可能98个都是假的或者已经作废的，需要有熟人带才知道门道。这几年随着网络安全管理越来越严格，也有人潜水钓鱼执法，所以他们的防范手段也跟着不断在提升。这种群没有货源时，只是各种名称的普通群，比如拼车、代购、交友等，懂行的人才知道，加群后是默认禁言的。一旦有人说话，就会被识别，立马会被踢出群。一旦开始抛货，交易锁定，群聊几分钟后就会立马解散，所有痕迹被清除得干干净净。这些年，我就靠不停潜入这种群，默默买回了不少客户委托我寻找的孩子，有点大海捞针的感觉。运气、资金、时机，一个都不能少。可即便如此，7年来，我也已经成功交易了很多次，在业界有了一定口碑。可很少有人知道，其实我自己的亲生女儿也丢了，她叫肖可可。7年前，就在我眼皮子底下，我的女儿被人掳走了。那天，我难得有空接孩子放学回家，可可很开心，一路的笑声银铃一样在我耳边响起。可我只是接个电话，转头的功夫，那笑声就消失了。我至今不知道那几十秒发生了什么。等我反应过来，女儿已经被掳走，她的嘴被死死捂住，因为过度惊恐而放大的瞳仁死死看向我。我疯了一样去追那辆面包车，一张戴着鸭舌帽和巨大墨镜的脸伸出窗外看向我，嚣张至极，嘴角翘起一个弧度，她的嘴型似乎在对我说着什么话，显然她是冲着我来的。那之后，女儿像凭空消失了一样，再无半点音讯，而那个嘴角翘起的弧度像思想钢印一样刻进了我的血肉，我的大脑，我每一个午夜惊醒的梦里。那天之后，我站在光里的人生仿佛徘徊在地狱的入口，出货的人很为难，他的头像是空白，连名字都只是一个，后面我们就称呼他为逗号吧。逗号兄弟，你这样不符合规矩，让我很难做啊。上善若水已经在群里骂开了，靠，什么东西跟老子抢，信不信老子弄死你。我静静地看着上善若水骂了10几条，逗号没再说什么，应该也在等。逗号的态度让我心下稍安。这种群很多代购是严格遵守规则的，发图片锁定卖家，定了就是定了，直接解散群，没人下单就等发下一个群，一句废话都不会有。电影里不是常有这样的剧情，废话太多的反派死得最惨。很明显，这个逗号从一开始就没有遵守规则的意思，像个新手上善若水，老子就要第2个芭比，我也加1个，妈的，行了吧，我没有废话，各加2个，各其实就是万的意思，就像芭比一样，是代购行的黑话，各加2个意味着4万，够单独买1个芭比了。操，狗日的，玩我呢！上善若水机关枪一样的辱骂信息不断弹出，逗号没有说话，我也在等。其实照片出现的时间不超过3秒，我并没有办法看得特别真切。7年前，女儿才8岁，我不可能完全确认那是不是她，可只要是有可能是她，多少钱我都要拼。时间1秒1秒过去，逗号的耐心耗尽，这上善若水是个水货，干骂一句涨价的话再也没有提。终于，逗号艾特我私聊吧，群被瞬间解散，然后。我的新的好友出现了一个新的申请添加，我立刻通过了好友申请，货在我兄弟手上，我只负责对接，不出面，群里沟通，你们自己约定地点收货，交易是现金，银货2气，概不退货，这是规矩，懂。他停顿了1秒，另加的4个单独归我，这是不能在群里说，
懂，放心，逗号，很好，我喜欢和聪明人交易。逗号发了一个新的群二维码，我立马进群。逗号出货，第一个货报价4个，第二个报价6个，买主都是这个先生，剩下的你们聊。群里有2个人，看头像是一男一女，男的名叫大头，女的叫燕姐，听起来是外号。按照规定，确定交付前，我们要在群里初步验货，也就是核对2个芭比的各方面细节。照片里，芭比会穿着简单吊带，像个商品一样被摆成各种姿势，展示给客人全方位的品质。当然，如果有需要，你也可以要求对方展示的更细致，只是需要加钱。大头发来第一个芭比的6张照片，每张照片的角度都不一样。16岁，身高162，体重60公斤，微胖，脸上有2个明显的酒窝。我对比了一下客户找我时给我的照片，五官和年龄对得上，就是他。记忆里，客户脸色发黄，一个男人，一边说一边哭得像个小孩子。他女儿叫于兰兰，孩子丢于3个月前，全家都快急疯了。于兰兰是爷爷奶奶亲手带大的。爷爷身体不好，刚知道孩子丢了的时候，急得直接中风，就这么走了。奶奶眼睛都快哭瞎了，被逼到绝境。孩子爸爸找到了我，手机里女孩漂亮的嘴唇抿着，眼神呆滞，和我手里的资料上那个笑成一朵花的孩子，气质判若两人。这只芭比没问题，第二个呢？我要看第二个。大头，我现在发。我下意识握住拳头，心跳几乎跳出心脏。这时，一直不说话的燕姐突然插进一句：“等一下，第二只芭比有点问题。”我的心顿时咯噔一声，有什么问题？燕姐是直接发的语音，说的还是方言夹杂着普通话。不知道为什么，我总觉得这方言有一些熟悉感。大兄弟，你为什么要一下买2个？我知道后面我的每个回答只要稍有不慎，这次的代购就可以瞬间被取消，我自然是有用。再说出钱你给货，问那么多不合适吧？燕姐语气松了些，倒不是俺想多问，俺们是做诚信生意的。这只芭比模样你也看到了，漂亮的很，当年是定制款，可它跟第一个芭比不一样，几天打几顿也就听话了。这芭比俺们养了它7年，准备卖大价钱的，现在只要这个价是有原因的，养了7年，这死妮子性子倔得很，打也打不服，还跑了好几回，都被俺们抓回来了。总之不好弄，俺丑话说在前面，规矩是只要货出了就不可能退钱。我强行按住自己的情绪，好，我就喜欢性子野的，太乖的都没意思。燕姐，呵呵，大兄弟，你很会啊，得到我的确定回复。大头也发了6张照片发到了群里，我一张一张细细的看，心脏撞击着，想要逃出困住他的胸腔。女孩巴掌一样大小的脸上，眉峰下一双大大的眼睛里盛满了倔强，和我记忆里女儿的五官慢慢重合，几乎是等比例放大，一模一样，没有变化。可女儿被掳走那年，毕竟才8岁，光靠这张脸，人的长相随着时间变化的程度是很难想象的，完全等比例放大的孩子反而是少有，所以我确实不敢完全确定。我赶紧翻看后面的照片，一张从侧面拍摄的照片，把我的目光死死定住。我的手隔着屏幕触摸着那个女孩胳膊上那个细细长长的疤痕，记忆的碎片如洪水猛兽袭来。爸，呜，我好疼！肖飞，你到底是怎么作罢的？你天天就知道忙，陪过孩子几次，我就让你看着孩子一会，你居然还在接电话。孩子的胳膊要是出什么问题，我就和你离婚。孩子的哭声像把钝刀来回在我记忆里划拉，我只顾着接工作电话，导致可可受伤。可可却反过来安慰我，她摸着我的脸，爸爸，你别难过，现在可可已经不疼了。可可伤口好了之后，我答应再次带她去游乐场，可还是为了工作，我忽视了身边的孩子。等我猛然回过头，只看到扬长而去的面包车，女儿最后喊了一声爸，救我啊！戴着墨镜的男人一把将女儿拽回车里，然后从车窗伸出头看向我，翘起的嘴角上下张动，带着笑意。找了3年，妻子再也坚持不下去，她瘦得像一片秋叶，留下离婚申请书，关上了我们曾经温暖的家门。从那之后，我脱掉了那身代表光明的衣服，缩在黑暗里，不断寻找那些隐秘的2维码，潜入各种交易群，日夜颠倒地对着手机和电脑。而女儿被掳走的那一幕，在我无数个噩梦中反复重现，我才终于看清墨镜下她翘起的嘴角到底说了什么。她说：“萧警官，欢迎来到地狱的世界。”视线的焦距凝固在照片上，一模一样的疤痕上，那疤痕很特别，像长长的闪电。是他，真的是他！7年了，我终于找到你了，可可，我的女儿。交易地点：火车北站，那是个老站，安检设备落后，偏偏地点位于老城区的中心位置之一，对面就有老长途客运站，人员极其混杂，是 H 市最大的人口流动地。交易人员：燕姐和大头。火车北站的地点是燕姐安排的，听声音，这女人应该有个40-50岁。燕姐给我的感觉是人警惕性很强，但是文化程度不高。我之前也遇到过群里发语音的，燕姐不是第一个。我记得那人就是因为文化程度很低，别说打字，手写也不会，只能语音。这个燕姐极可能也是如此。大头则是一板一眼地执行燕姐的话，大致画像是4肢发达、头脑相对简单的壮汉。时间：下午6点半。我虽然恨不得下一秒就能见到可可，可现在已经是下午4点半。要知道，这行都是现金交易，他们这时间定得让人意外的仓促。这意味着他们人就在本地，而我女儿现在就在我身边不远的地方。我赶紧在群里说明，10万虽然不多，但是没有和银行预约的情况下，一笔提取还是很难。何况，即便我运气好，银行有，我现在赶过去，他们也下班了。我现在手上现金只有2万，每家银行的自助取款机都是有限额的，所以我还要跑好几家。现金交易不像网络转账，这是实话。但我更多的本意是想多争取一点时间。我找了这帮杂碎整整7年，因为他们，我和女儿骨肉分离，我的妻子离开了我，我失去了人生的2个挚爱，而顺着燕姐这根线，就有可能找到当年掳走我女儿的墨镜男人。可燕姐
姐的态度却突然变得很强硬。大兄弟，不是姐不理解，但干俺们这行都是刀尖上舔血的，不方便在一个地方停留，6点半一到，你没带钱过来，俺们立马带货走人。我看着手机页面上已经打开的大力的电话号码，停住了动作。大力是我在队里时最信任的兄弟，如今的他已经是队长，有能力，敢担当，这伙人我势必是要一锅端的。我曾经发誓，一定要亲手抓到这帮杂碎，把他们送进监狱，付出代价。可眼前，万一让这女人察觉到一丝不对劲，我可能这辈子都再也没办法找到他们。女儿可可和于兰兰都在他们手上，半点差错都不能有，两个孩子的安全才是第一位的。没时间考虑了，先稳住燕姐。我立马在群里发消息表示同意，装起现金和银行卡，一边给大力打电话，一边开车往银行的方向狂奔。陈丽这边接到我的电话，立刻同意组织行动。我这边才跑了2个自助机，把钱塞到背包里，可脊背已经全是汗。大力，火车站这边鱼龙混杂，但是实名制的，何况想带着这么多现金和2个女孩在不引人注意的情况下，完全避开安检离开是不可能的。所以第一种可能性是，他们打算交易成功，燕姐和大头2个人乘坐火车离开，但是一旦交易出现问题，他们就很难保障自身安全。所以我更倾向于第2种可能性，他们根本没打算乘坐火车，这应该只是个幌子。陈丽，老肖，你的意思是，他们其实是藏身在客运站那边，一些去景点的短途客运不用身份证也可以买到票，可问题是那边6点后所有车次都已经停运了啊！客运站虽然停运了，可周围拉客的飞车还有很多，他们若是混在里面，几乎等于隐形。6点半后，人流和车次锐减，不至于拥堵，也方便逃跑。2个孩子一起交易，小的那个也已经14了，体型和智力都接近成人，即便2个身强体壮的成年人也不好管控，所以不太可能是小轿车。所以重点要排查的是客运站周围的小型面包车。时间太紧迫，在这样的人力和环境下，短时间内完善布控的难度是极大的，所以把布控范围缩小，才能尽可能提升赢面。跑了4个取款机，终于凑齐10万。我以最快速度赶到火车站时，已经是6点10分。我立刻按要求在群里拍照和发送实时定位，我已经到了，你们在哪？群里死寂一般，没有回复。我看向四周，天色已经暗淡，灯火渐渐亮起，把空间分割得有些扭曲。我的视线不断搜索，可寻不到我想找的身影。漫长的5分钟，一秒一秒过去了，拎着现金的手心已经全是汗。大力的信息也发来，老肖，我们这边没有发现可疑车辆，难道对方察觉到了什么？想到唯一一次可能救回女儿的机会在眼前消失，我几乎崩溃。我赶紧在群里问，耍我啊？你们在哪？这时我看到燕姐发来的语音，你来找我们。然后我看到大头的头像进入了实时共享定位里，我全身的血液开始沸腾。他们果然在客运站实时定位，我的头像迅速朝着对方移动，大头的头像纹丝不动。我几乎肯定他们就是在一辆可以随时启动的车内守株待兔。燕姐再次发来语音，还剩10分钟，再提醒你一次，时间到了，俺们会取消交易。一波从火车站赶来的人群推搡着往客运站挤去，每一个混迹在里面的人都如同水滴混进了河流。终于，我大喘着粗气，成功跟着定位已经来到一片管理混乱的停车区后，定位被强行退出。可看着眼前横七竖八的车，有小轿车，有小客车，有面包车，毫无规则地停在一处，他们到底藏身在哪一辆？出口站的都是揽客的黑车司机，每一个都又壮又黑。这时燕姐再次发来语音，俺们看到你了，大兄弟，你这不对吧？拎黑色皮包的是吧？你就一个人，这2个人怎么带走？我的心里咯噔一声，坏事！我赶紧四下张望，嗨，我朋友在车里，马上过来。你们刚不是说火车站吗？突然变地方，他和车停在火车站那边了，他们在观察我。我朝着四周虚空处晃动包里的钱，怎么？我人和钱可都已经到了，你们还不放心？说话！我最后一条信息没能发出去，因为群已经被瞬间解散，我瞬间慌了。那时正好是6点半整，一切功亏一篑。我操，绝不能让他们跑掉！我赶紧打电话给大力，他们一定还在这个停车场内，这里一共2个出口。大力，你让弟兄们拦住全部出口，一辆车都不能放出去。人流处开始无声中暗流涌动，我全身紧绷，目光在停车场每一辆车内来回穿梭。幸亏我们最早的目标就是盯住客运站，大力带着人亮明身份，一批人堵在进出口，另一批人挨个车子找人。现在最大的危机是2个孩子等于直接沦为了人质，群已经解散，我已经无法和他们再直接沟通，谈判解决的可能性大幅降低。我竭力压制着自己的情绪，可擂鼓一样的心跳还是在反复强调，女儿就在这个停车场内，她就在我的附近。大力的人已经开始挨个排查所有车辆，特别是小型面包车。这时我的注意力突然被外围的人吸引，他正朝着我的方向表情急切地打招呼，手指着手机。可他怎么会在这？那人是我的客户，也就是于兰兰的爸爸。于是我赶紧看向手机，于是发来了一个车牌号，孩子在这辆车里。我被这不可思议的一幕镇住，可下一秒还是下意识地锁定了这个车牌号。那车牌是属于一辆车底全是泥巴的老款黑色桑塔纳。此刻它正静静地停在车库正中间，纹丝不动。车内可以依稀看见有人在动，但没有其他车主的慌乱，没有声响，没有询问。我看了大力一眼，多年的默契让他立刻会意。这时黑色桑塔纳的门突然发出咔的一声，车门被打开，大力带着人立马冲了上去，按住车里的男人。我则用最快的速度冲向后座，驾驶位是一个黝黑的男人，他的脸被死死抵在车门上，惊恐地大叫，你们是谁啊？抓我干什么？后座则躺着2个昏迷的女孩，
这时这时也已经冲了进来，他抱着人事不省的于兰兰嚎啕大哭，而我抱着我怀里的小人儿，我的可可，我失去了7年的女儿，冲向已经赶来的救护车。我被极度的情绪掌控了大脑，只觉得一股股震颤从脚后跟沿着脊背一直往天灵盖的方向上窜。可可柔软的身体蜷缩在我的臂弯，和小时候的样子一模一样。我的大脑一直都是嗡嗡的状态，电流声在耳边连绵不绝，一切的不对劲都被我抛诸脑后。桑塔纳斯基被紧急审讯，2个孩子都因为药物作用陷入昏迷。我和于是守在医院，寸步不离。也是那时候，我才知道于兰兰的爸爸为什么会突然出现在客运站那边，群里是突然发起的巴比丹。时间如此紧迫，我根本没有和于兰兰的爸爸说起过我发现了于兰兰的线索。根据以往经验，在孩子没有彻底找回之前，最好不要和委托人说的太多，就怕交易过程中出现差错。何况他手上居然还有那辆黑色桑塔纳的车牌号。1天前，突然有陌生号码联系了我们，如果我们缴纳赎金，愿意把兰兰还给我们。于是的手还死死握着昏睡的于兰兰，脸色呈现病态的焦黄。于是把陌生电话发来的内容给我看，是于兰兰的求救视频，视频上方显示了具体时间，是昨天上午的10点05。于爸爸，他们好像知道我们家委托了你，不允许我们向你透露，更不允许我们报警，只是说收到钱后会在今天下午的6点半在客运车站把兰兰还给我们。我和兰兰妈商量后就想赌一把，紧急凑了20万，按照他们的要求，由我把现金放在了火车站的指定垃圾桶，然后我就收到了那辆车的车牌号。后续那电话就再也联系不上了，但是我确实不知道车里居然还有个孩子，更没想到居然就是你的孩子，2个孩子都能被找回，真的是太好了。于是一边说一边抹着眼泪，这3个月我们一家人过得生不如死，真不知道你这7年是怎么熬过来的。这时于兰兰慢慢睁开了眼睛，她看到眼前的人居然是自己的爸爸，赶紧坐起身去抱着爸爸。我看着这父女温情的一幕，再转头看到我还在沉睡的可可，心里五味杂陈。可可紧闭的睫毛如诗，眉头即使在睡梦中都紧紧皱着，仿佛时刻处在惊恐中。我将女儿冰凉的手贴在我的脸上，喉咙堵得几乎说不出话。她太瘦了，不知道这7年她经历过什么，吃过多少苦，有没有忘记我和她妈妈，是不是像她妈妈一样一直那样恨着我。是我，对不起他们，都是我。我轻轻掀开她的外套，想仔细看清她的伤疤。我的手指触碰到那细长的疤痕时，我心中突然警铃大作，那双眼睛缓缓睁开，然后惊恐地看向我。你是谁？他拔掉胳膊上的针头，疯狂地抄起一切可以拿起的东西向我砸过来，全无血色的小脸，震颤的瞳孔，全是惊惧。我的脚底好像被铁钉钉住一样，站在原地，全身的血液像逆流一样冲向我的大脑，整个病房在我的眼前天旋地转，无论什么东西砸过来，我都没有反应，脑中只有刚才触碰到的疤痕反复闪现。那明明一模一样的疤痕，居然是新的，照片看不出来，可用手一摸就知道，这疤痕不是陈旧伤，这个和我女儿长得一样的孩子，不是我的可可。这样的失神状态不知持续了多久，等我反应过来，我已经人在医院的走廊，电话响起，是大力。我接起电话，隔着玻璃回头看，那女孩对于兰兰和她的家人并不排斥，已经被于兰兰的爸爸于是安抚住。大力的声音从手机的另一端传来，老肖，有件事，我觉得有必要立刻和你说。局里来了一对夫妇，说是来找自己丢了半年多的孩子，我看了孩子的照片，发给你了，你看一下。我打开大力发来的照片，是一张高清的证件照，正是病房里的可可。原来这孩子叫白雪，半年前和好友去商场，莫名其妙消失在商场的卫生间，在外面等白雪的同学哭着说，就看到一个戴口罩的保洁阿姨推着半人高的垃圾桶出来，其他什么也没看到。这一家子找了半年，监控能清楚地看到那个半人高的垃圾桶被推到了地下车库，之后就再也追踪不到信息了。全家找了半年，都快绝望了。1个小时前，他们收到陌生号码让他们去公安局找女儿的短信，之后那个号码就再也联系不上了。不过奇怪的是，这家人并没有被要求提供赎金，只是发了短信，所以直到他们赶到警察局里前，他们都觉得他们应该是被骗了。可即便如此，他们还是觉得来问问，万一呢？大力扼腕，这2家人真是糊涂啊！如果能及时报警，我们顺藤摸瓜，说不定就可以连根拔起。现在等于线索全断了。虽然我嘴上这样说，可我们谁都知道，我们没有资格责备孩子的父母家人。只要孩子能找回来，那群杂碎的账我们慢慢再算。是啊，只要孩子能找回来，那我的可可呢？她到底在哪？此刻的我脑子再怎么溢血，也反应过来，这事情没那么简单。那个戴着墨镜的人的嘴角再次浮现在我的眼前，我稳住心神，看样子这场硬仗才刚开始。那个桑塔纳司机呢？问出什么了吗？大力停顿了1秒，老肖，现在你不在队里了，很多事情我不方便透露给你。不过我可以告诉你的是，这个司机只是个背锅的，和案子无关。一个男的租了他的车，脸上都挡得严严实实的。上车的时候，他说2个小姑娘是他的闺女，生病了意识不清。老肖，你有没有觉得这事情很奇怪？是奇怪，那司机的画像确实和大头对不上，白雪的脸，如果只是高度相似可以解释，可我绝不相信他胳膊上那个和可可一模一样位置和形状的闪电疤痕也是巧合。我清清楚楚地记得那个叫燕姐的女人在群里说过的话，这巴比亚门养了她7年，准备卖大价钱的，现在只要这个价是有原因的。她说他们养了第2个女孩7年，可刚才大力说白雪丢失的时间是半年前，这一切分明精准针对我而来。我捂住剧痛的脑袋，扶着墙几乎站不稳，那个恶魔一样的嘴型再次一张一合。肖警官，欢迎来到地狱的世界。这时手机屏幕亮起，一条信息弹出，几乎让我全身一个激灵。微信头像是空白，名字是一个逗号，微信内容只是一个微笑表情。脑中的拼图好像被无形中拼起一块，我似乎一直把这个至关重要的人给忘记了，一个贪财的不够遵守规则的芭比代购人，直到所谓交易到结束都没有提醒我把他的钱给他，他甚至没有提起。
这4万块要怎么给他？而现在代购群被解散的毫无痕迹，燕姐和大头消失无踪，这个窦浩浩不但还在，竟还在毫无顾忌地私信我。我打开他的微信，看着那个微笑的表情，忍不住发问：你是谁？可逗号后面的话却让我浑身的汗毛都瞬间炸起。萧警官，哦，现在应该叫萧大侦探才对，欢迎来到地狱世界。我感觉整个人都要崩溃了。果然是你，我女儿在哪？她在哪？她到底在哪？逗号再次发来一个笑脸。大侦探，你知道吗？我为你专门设置了3层地狱游戏，恭喜你，现在已经成功度过了第1个地狱世界，痛失挚爱。现在你所处的是第2个地狱世界，得而复失，你一定很感激我吧？嘻嘻，不用谢我，这都是你这种人应得的报应。那么最后的游戏，你会好奇吗？你是谁？你他妈的到底是谁？仿佛隔着屏幕，我仿佛都能听到逗号的嗤笑，这就受不了了。别着急，这还哪到哪？想知道我是谁？好啊，那我给我们的大侦探一个提示：15年前，洪家村，你只有1晚上的时间，记住，你只能一个人来。天亮之前，你女儿能不能活命，由你来定。我赶紧问，希望得到更多的线索。15年前，洪家村，然后呢？可这时我才崩溃地发现，这个虚拟的微信号被瞬间注销。